共要做将近6000颗，包子3000多啊，然后馒头也是3000多。近100只手帮面团做 SPA， 这还没享受完。机器来回翻动，其实这馒头很缤纷，有浪漫的草莓馒头，还有阳光般的姜黄包，5种颜色五行馒头，原来还有谐音。啊，无灾无难，啊，让人民的生活能够恢复他们的生机，所以我们今天呢，就做这种5种颜色来代表这个意义了。刚出炉的包子怕热气潮湿。网架下用竹筒垫高，处处充满智慧。手的温柔来自每颗真诚的发心。我今年咧83，6点就出门啦吼。啊，实在搞我在。我前两次去，我们又来做那个寿桃。他也是我们这班人马这样过来，每一年都会来台南找朋友，他都说问我要不要来种福田，我说好啊，我就很开心的每天早上都来种福田。有母女党，还有好友相约，饱满包子串联爱心，让每个人都能成为那道爱的曙光。大爱新闻郑瑞平台南报道。